上你的笑容收藏，要怎么拥有？精准，我用精准两个字，花花制作，对，厉害。花哥这个厉害的。30号，宝岛暨一宫正式落幕。在经过7轮比拼之后，那英队拿到了首场胜利。艾怡良和陈立农将继续参演第二次公演。陈立和夏日入侵企划合作了张三的歌，编曲没有什么改编亮点，但是对于某些观众来说可能很舒服，但不适合竞技也是毋庸置疑的。再加之这个组合的人气不高，最终输掉 PK 情有可原。反观华晨宇、马嘉祺、陈卓璇合作的《知足》，赢了张三的歌97分之多。未来风筝飞上天空，为了你而祈祷，而祝福，而感动，终于你身影消失在人海尽头。如果没记错的话，去年的港乐季中也没有出现过这么悬殊的分差。至于原因，认为无外乎3点。其一，知足这首歌的传唱度够高，现场的观众基本都是年轻人，他们的青春中一定有一首五月天的歌曲。请我们的歌手上台领奖。好，下面请发表获奖感言。女士优先。我受不了。谢谢每一位观众对这首歌的喜欢。对，才发现笑着哭最惨。其二，马嘉祺、华晨宇、陈卓璇三人身上都有流量属性，这个组合的人气明显远远高于陈立加夏日入侵企划。其三，华晨宇的编曲能力确实值得好评，尤其是这版《知足》的后半段，三人合唱的部分非常和谐，合唱团声音的加入增强了大合唱的感觉。别唱什么《知足》低谷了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我们的总共全程做的，他们从头到尾的正气。如果我爱上你的笑容，吉他可以小2dB。收藏要怎么拥有？编曲质量同样高于张三的歌，得到更多观众认可，不足为怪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那英队在上半场是落后于张信哲队的。而以华晨宇为核心的这版《知足》彻底扭转一宫的局势，即便后来赵传加码成功，张信哲队也只能遗憾告负。华晨宇绝对是那英队在一宫的大功臣。如果你快乐才不是为我心痛，最后一轮 PK 中，魏如萱和艾怡良合唱了蔡健雅的《达尔文》，这对多年好友虽然是首次合唱，但默契十足，像是在舞台上对彼此诉说，也像是一起对着台下的观众娓娓道来。尽管最终输给了孟甜，但仍然是一个值得出圈的作品。张信哲和杨宗纬合作的《孟甜》，个人认为是他俩目前在宝岛季中最完美的表演，更何况他俩的合作同样天衣无缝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鹿港小镇和恼人的秋风之后，杨宗纬在宝岛季终于遇上了适合自己的作品，或者说遇到了适合自己的编曲。他在唱梦田的时候，让人梦回他在我是歌手的巅峰时期，难听这个词真的不属于杨宗纬。那英队在拿到一宫的胜利之后，全队与观众合作了刘若英的《后来》，
无论这个选曲是节目组选定还是那英组讨论出来的，都值得备赞。因为提到令人催泪的现场大合唱，后来必须榜上有名。开场前，魏如萱那段关于爱与被爱、从前与后来的发言，在后来这首歌的氛围渲染之下，一点也不矫情。从那段话到整首歌的合唱，相信不少观众都有眼眶湿润的感觉。由于港乐季珠玉在前，而且宝岛音乐确实陪伴了很多人的青春，所以大众对于宝岛季的期待非常高。常驻嘉宾不够梦幻也确实是事实，但如果认真看了宝岛季的前三期，还有观众吐槽节目质量不高的话，那只能说目前内地所有音综都难入他们的分。